姐麻辣烫，打点儿小麻将，老成都的休闲生活有啥子不一样？早上起来没得事，到处闲逛，八八五的广场上过来两个像。人民公园想经过，要给国家扫对象。哎，救命啊！马天听说你去人民公园相亲了。哎，成都的丈母娘太会听了。哎，那看来你是准备结婚了。走，我带你去看个东西。这个呀，就是成都在80年代的时候年轻人结婚必备的一件物品——蜀锦做的背面。芙蓉城三月雨纷纷，四月绣花针。蜀锦制造技艺是我们国家的古代科技，它的历史文化相当厚重。它从栽桑、养蚕、操丝、织绸、织锦、印染、服装、服饰，涵盖了我们生活的方方面面。我是胡光俊，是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项目蜀锦制造技艺的省级代表性传承人。哇塞，这个是啥子东西啊？它叫小花楼磨子机，织出来的织物，它是四方连学的小花纹织物。公元316年，秦惠文王灭掉了巴蜀，灭掉巴蜀以后，就开始派的金官管蜀锦，所以成都又叫金官城。由于成都当时哈从事这个行业的人有10多万人。有这种织锦机是上万台，所以成都又称为锦城。它的制造技艺相当复杂，而且相当先进，所以说它对全世界的纺织技艺是个极大的推动，是全世界纺织技艺的老祖宗。很多成语也是这儿来的，比如说锦上添花、一丝不苟、丝丝入扣。一丝不苟，丝丝入扣。对，花团锦簇、七上八下、错综复杂，这么多、啊、对，都是从这儿来的呀。所以说蜀锦这个制造技艺它是属于古代科技，而且它完全是按照程序来进行编制，就跟我们电脑的二进制编程一样的道理。你看这个文版又叫花本又叫模板，它就像我们电脑的编程一样的，它里头有花纹、有平纹、有斜纹、有断纹，各种组织结构都在里头表现出来了。这个就通过那个机器代替了人工了。由于它是以数字化的形式出现，所以说它完全可以装到这个里头。我把这个称为第四代织锦机，这个叫电子提花纹针织机了。它就按照一定的数据，七上八下形成开口，梭子飞过去把它织出来。这一幅作品叫《清明上河图》，它是属于我们的国宝级的作品，镇馆之宝。它的整个全长是1152厘米，幅宽是30.05厘米，全部是自由式的，不得哪一个是对称的、相同的。整个全世界的织锦史上是绝无仅有的，再加上我们把这个汉代和唐代的技艺合而为一生产出来的产品，特别是这个部分表现，它是把平纹、斜纹、断纹有机的组织在上头了，所以它整个桥的立体感层次相当分明，栩栩如生。胡老师，听说您也为我们今年的大运会哈、啊，有设计一些特别新的东西。对，啊、来给我们。由于我们成都古蜀蜀锦研究所有幸被大运会纳入了特别生产商，那么我们就把这种技艺拿来开发了很多周边的产品，比如说我们的丝带、镜子、帽子、丝巾，啊，各种小产品。其中特别出名的应该是奖牌上的带子，它既要突出成都的历史文化，又要突出成都现代的这种气息。首先纹样设计都是100多稿，太阳神鸟的鸟，这个神鸟和我们的市花、芙蓉花结合起来，从设计到上机又调整了40多次，他把两朵花合而为一了，最后合拢一堆了以后，变成了一个完整的花纹，看到没得？大体院的官员们很震惊啊，就觉得等于是大学生运动会开了那么多届，看到那么漂亮的孩子。